事啊？老师，我有好消息。好消息？什么好消息啊？我之前啊，拜托了朋友去帮我接一些商演，现在终于有回复了。下个星期五和星期六各有一场。老师如果肯接的话，我现在马上回复他们。还要你帮忙接工作，真的不好意思。老师，你不要这么说嘛，我也是舞蹈室的一份子啊。再说，接多一点商演的话，我也可以累积多一点经验呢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接这个商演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那我现在马上打电话回复他们。幸好这一阵子有他的帮忙，我们的学院呢？老师，对方的负责人想找你谈一下。哦，谢谢你。喂，嗨，你好，我是严子明，你是啊 ，Mr. Oscar， 嗨。啊，对了，我想问你，你们需要多少个舞蹈员？